宝宝，嘿嘿，你看他玩的玩具。耶、yeah, ，好久，芒果回来了，真乖啊，芒果啊。对。在这上面玩吧。大家好，我是铁牛啊，我现在在香格里拉啊，在市区，在香格里拉呢有很多这种路都是断头路。昨天晚上咱们也是在这个地方露营的，今天呢咱们就从香格里拉哈、啊、就继续往前走了。但是走之前啊，我想去看一条路，为什么呢？那条路给我带来很大的震撼，真的，因为那条路，所以我才对马犬有所了解哈。待会儿我们一起去看看。今天是晴空万里啊，有少许的白云，前面是雪山，因为我们这么远的距离可能看不到。这个旁边呢是断头路，然后呢，我的车呢昨天晚上也就是在这个地方露营的，这个。地方你看到这里就没有路了啊、三个毛孩子的话呢就可以朝这里玩耍一下。到了这条路就是思娘路啊，已经到了，现在我已经到了这个思娘路，在2020年11月25号那一天，也是像现在这样子，也是晴空万里啊。不过那时候香格里拉的冬天是非常冷的，都结冰了。在那个冬天里面发生了一件事情让我特别特别感动，所以我今天到这里来给大家回顾一下当thank you.
吃的肚子也挺能奶的。嗯，跑了，哇，跑了！现在我们给这个狗吃，那个、狗看到我们就跑啊，没办法，就天天在这周围流浪啊。我追它去早上了，现在我们没办法啊，只能拿这个狗粮，拿一袋狗粮，放那个狗经常出没的地方，拿那边去。大家看没有，那个狗又来了啊！那个狗又来了，我把那个狗粮放在这里，放在这里啊！我看它吃不吃，放这个地方。解开，解开，还是蛮香的啊。然后呢，我就把这袋狗粮放在旁边。因为这个狗天天在这里守着哈，刚刚的狗从这里看到我拿狗粮放这里，它就要跑了，那么我们就先放这里吧，因为我没办法靠近喂它，跟踪它我们跑不了啊，没什么办法。马犬啊，这个马犬，你看它一直在旁边，嗯，看一下。它也在这里啊，进这个这里了，啊，大马路中间来了，大马路中间来了，啊，这里有一只流浪狗，拉布拉多，在这里，它不知道是闻啥，啊，给那个。那个狗一过来的土狗，我们就跟着这个狗跟踪它吧，在车里面。你看它是不是有奶子怀孕的感觉？你看到没有？是刚生个宝宝的。啊，我们在这里。它沿着马路子走，我们就一直跟踪啊，坐车里面，啊，看到没？它就在马路上面，看它往哪里走。啊，我们就在旁边跟踪吧。到这个地方来了，看它是去哪里。哦，他往那边走。他过来了，他马上过来。大家看一下这狗，在我马路对面哈，他就是不回家，也不去他的老巢那里。在对面，在闻那个草。我们追它这个狗啊，这个马犬，你看追它一上午了哈，追踪它，我们始终给它保持距离。它每次回头看到没有，警惕性非常强。啊，我一直给它保持这个10米到20米的距离。啊，我就看它。回不回到了狗仔，绝对为了找到了狗仔啊，不是为了抓他，抓他早就把他抓住了。但是我们不是为了抓他，就是跟踪他的狗仔。这流浪狗在外面生的狗仔啊，你看他往右边跑了，我们往右边去，很强，一走一步回头，走一步回头，太强了，警觉性。我这个是放大了看的，可能像素不太高，我们就一直跟着他，他一直回头，看他到底去哪里。
一直找到它的窝，应该是差不多了。它一直在路上走，哦，去草堆了。我们早上追踪了狗，追踪一早上哈，用各种方法都用了，跟踪它，希望找到狗宝宝，但是我们也没办法，找不到哈。狗跑得太快，太聪明了，你一靠近它，它就走了。另外，我发现那狗呢，今天在这个草丛里面呢，就是说找了半天，不知道找什么东西。那么今天我们跟那个环卫的阿姨说了，我这里放台狗粮，叫她不要把它收掉了。这的狗粮呢，就给了个马犬吃吧。时间真的过得非常快啊！没有想到，两年之后我带着石榴来到这个地方呢，也是从那个时候我才认识到马犬了。